20开机。哎呀，我的个天！我操，这导那个图了，有可能障眼法吧？好，很明显 CPU 被上一个师傅给弄过了，然后呢导乐高弄得有点夸张。我们先偷偷的看一下电流，看一下是死是活啊。走，按下开机键，起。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好像有希望哦。哎，这怎么解释？我有点没搞懂嘛。不开机保质量，你们给我解释一下，什么个情况？不显示啊，不显示。机器是开机进系统的，但是它的问题是不显示，不显示的机器加哎，屏幕没扣吗？我刚才好像没扣屏幕啊。哎呀，对哦，屏幕没扣，在这边耍猴。装屏电流偏大，哎，灯不亮。来，有看到显示华为的打一波看到了，那这个问题就不是不开机保质量了，是灯不亮了。那跟撬 CPU 没关系了，我们刚才有点侮辱上一个撬 CPU 的师傅了。这个机器很明显，上次问题是 CPU 虚焊，这一次问题是进水的，洗衣粉的味道啊，应该是忘在洗衣机里面了。这个二极管怎么了？怀孕了，你看，鼓起来了啊！这个二极管，你看看到没有？二极管是通用的嘛，什么手机都可以的嘛。我的双芯了啊，这是双芯的，双线的，看到没有？然后现在换二极管，能不能让这个机器开机？它这个不是电容坏了引起的吧？应该是带电扣屏的时候，还换了新屏嘛？带电扣屏的时候烧的板底了吧？它是二极管已经跟下面的铜板连在一起了，你看这边已经吃上锡了，它也下不掉了。这个电感有可能也要换，你看这边换了，这边换不了啊，你看这边换不了。能不能显示？以你们的这个经验来分析分析，目前这个机器显示 OK 不 OK？ 好，走。然后我们现在看电流，看看瞬间会不会冒烟。如果冒烟的话，等一下再处理，应该不会冒烟，应该就是带电的时候它烧的这个管子，啊，带电烧掉的管子可能性很大哇。好，然后现在亮度不够啊，亮度不够的问题是什么？二极管是好了，电感量不够了，我们现在需要更换电感，它才会灯光变亮。好，把刚才的那个电感直接换掉就可以了啊，不是二极管的。现在的问题是在电感上面，电感量不够的时候，它的升上去的温度啊，不是，呸，升上去的电压不够高。真的说成温度了，电压不够高，然后呢功率特别大，功率又大，电压又不高，然后呢还会出现发热、漏电、灯光闪烁的等情况，所以这个就电感得换啊，不换不 OK 啊。装好了 ，OK。那么现在亮度行不行？按一下开机键，走。亮度够了啊，很明显亮度上去了，然后呢？电流下来了，那么这个机器彻头彻尾的撒油拉掉了，保质量保住，漂亮。